天晚上你出去烧伤我怎么样？那怎么行？你一开口就行了，我一笑这就拿不稳了。那我不说话，我给你扛起来，给你打下手，你别嫌弃我嘛。刚才是我来办。什么人呢？你是碎成这样，浆糊都糊不起来。哎，你抽到的是短的，我赢了。还给我！小星辰，你可别忘了我呀。